我妈阳了，听说现在在国内不太好买药，所以我现在来 Richmond 这边 Shoppers 给她买点药寄回去。我可能寄回去已经需要2到3周，她可能都好了。看这种好像是液体的，效果更好吧？它不是有那个关节吗？就买这个 Joint， 这么一盒大概9块钱。天哪，你们看这个货架上已经卖完了。这边有一个牌子叫做 Betadine， 是鼻子还有鼻腔喷雾，但是我想找的是一个漱口水，好像已经卖完了。然后这边有一些喉糖，看他拿的我也拿一包这个好了。现在要拿这个他拼保的卡去付钱啦。买了两个止疼药，消炎退烧的，然后还有一个喉糖。刚刚那个治嗓子的那个，我觉得还是得再去换一家店找一找，因为那个确实挺管用的。不行，我再给他买。啊！前两天看一新闻，说一大堆医护人员，大白白，大一老头，每天扛上扛下去测核酸。经过了20多天，老头终于阳了。我说我妈这身体好啊，人家一个个的都不行了，她这还依然毅力坚守在岗位上。没想到啊，这两天她也阳了，感觉都没有啊。完了呀，完了呀，都卖光了。哦，又去了一家，说没有，然后我又给列治文几个药房打了电话，都说没有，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怎么那么难买啊？你说我这个当女儿的，妈妈生病了也没有办法，给钱有什么用呢？什么还有？我现在要去那个 Life Plus， 就很多保健品的那个店，他们说有一种叫蜂胶，也是对嗓子很好，然后让他们顺便帮我把这些都寄了。就剩一个这个，我给你 hold 在这儿了。行。扣单附录。太棒了。那种喉喷。太棒了，太棒了。然后这是一个喷的蜂胶。然后又给他买了一个 Betadine 的替代品。这个不是 Avil， 你再拼一下看看吧。哦，对，好像我看错了，我就看到他有一个 Joint， 就是这个关节，我就买了，我也没看到什么牌子。高二三帮我看了一眼，这个里面是有什么类固醇？对，这个就止疼的。这个止疼，然后这个是 Cold， 感谢你买保健品，认准 Life Plus。现在寄回国的话，还得要身份证。太麻烦了，太麻烦了，希望可以好起来，妈妈我爱你。